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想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曲线工具。曲线工具在这边，它这个是控制点曲线。那通常我们使用这个功能的时候，最常用的就是描图的时候。那所谓的描图呢，其实跟以拉的那个贝兹曲线是有异曲同工之妙的概念。那既然要描图呢，我们首先就是要置入一张图片。那置入图片的工具在这边。这是一个平面的工具，好，这个三角形点下去，有一个彩虹色的方块叫新增图像平面，点下去之后呢，它就会开始连接我们想要的资料夹。我想要输入的是这个形状的色块，按开启，然后它请我们决定图像的第一个角，我通常会设定在原点，所以我输入的数值是0 Enter。 好，那我透过拖曳呢，去决定我想要的图像大小。那我这次的话就先大概这样子。好，这样就是置入完成了。那还有另外一个更简单的方式，就是直接在指令栏这边输入 picture， 看 P-I-C-T， 哦，它已经跑出来了 picture。按下去之后呢，它一样跑到刚刚的这个置入的画面。好，那我们就不再置入一次了。好，再来跟大家分享的是，我通常置入这个底图啊，有时候它的可能像这个色彩比较明亮的，我觉得它待会有可能会影响我去描图的时候的一个视觉效果，我想要让它做一个比较半透明的一个处理。那它半透明的处理在右手边的这个资讯栏这里，我点选了我的图片之后呢，来到右手边的资讯栏，在彩色圈圈的旁边，就是这个颜料的材质选项这里点下去，然后会往下拖曳，会有一个透明度的选项，现在是0嘛，那我把它往右边拖曳，哇，它就会越来越变成半透明的形式。好，那这边就是依据你置入的图片，然后依据你觉得舒服的显示来去做调整。好，假设我们就是停在这边，然后回到我们的图面上开始描图。好，描图的话就是刚刚说的这个曲线工具，点下去。好，我先把 Tab 打开。好，那描线的时候，其实还蛮随性的，我们可以一开始不太需要描得那么的准，就跟我们刚刚在画线一样，就是可以描一个大概的曲线，像这样子快速的描完它，然后回到第一个点，让它形成一个封闭的曲线。那这个有点歪歪的怎么办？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点选曲线所显示的这个控制点来去移动它。选取曲线点，然后透过这个操作轴的方式呢，就可以将我们的曲线移动到越来越精确的方式。因为这个曲线呢，它有自己的计算它的曲度，所以我们其实真的很难在一开始的时候就非常对着图面就是非常100%的准确，反而是你透过这样子大概的描图，然后慢慢的去推移到我们所要的这个图像会更好，类似像这样子。那其实我在点选的时候啊，因为这边有一个平面图，然后上面又有一个曲线，所以我很容易就是每次点的时候，我都要去选择我要编辑的那个东西，有一点麻烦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把这个底图呢做一个上锁的动作。我们先选底图，然后按这个锁定物件，按下去之后，我就再也不会选到它了，我就可以很单纯的来编辑我的线条。像这样子就会比刚刚方便又快速很多。好，就是一个描图的一个过程。那我可以解锁的话，就是按右键，就是解除锁定物件。我又再度可以点选这个底图。好，这是这个基础的描图的曲线工具的介绍。好，我们可能也会遇到说我们想要把底图移除的这个状况。那我们刚刚有上锁嘛？那这边有个灯泡，这边是隐藏物件，我们点下去，
我刚刚点选的底图就会暂时的帮我隐藏起来。那当我需要它的时候，我在灯泡这边按一个显示物件，就是右键，那底图又出现了这样子。那当我们不需要的时候，再把它做一个删除的动作。那如果是暂时的话，就可以选择隐藏，或者是刚刚的这个把它锁定，就可以让它不影响我们在编辑的时候的动作。那这边也想要提醒大家，就是刚刚有提到说，我们点选这个曲线会出现我们的编辑点嘛，曲线点的编辑点。那它除了是可以上下左右移动之外呢，它在其他视图也有不同移动的效果。假设我刚刚是在 top 嘛，那我现在把它移到 front， 我一样点选这个点，那我在 front 移动的话，它就会产生了立体感，往上的一个空间感。看，这条线就被我往上提起来了。所以呢，我也可以在 right 这边去做一个编辑，一样是在 top 这边选择我想要编辑的点，然后透过其他视图的上下的移动或者是左右的移动，我可以制造出这个线段的空间感，让它往上提或者是往下坠的这个功能。所以这个编辑呢，在不同的视图移动是有不同的效果的，所以我们可以运用这个编辑的调整，让整个作品有一个立体感的呈现。我也可以一次拉2个点，那这2个点就被我拉上来了。那拉上来的话，其中一个我想要再让它高一点，或者是临近它的那个我想让它低一点，空间感就可以这样子被做出来。然后后面可以再搭配我们其他的这个实体的工具，让它成为一个平面也好，或者是一个立体的线段也好。好，这边就是编辑曲线的一些功能介绍。OK， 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会继续介绍曲线里面的弹簧以及螺旋线。好，那这边就先到这里咯，谢谢大家，下次见，拜拜。